有提过了 ，run 的就是四舍五入哈。那实际上这个四舍五入指的是资料的四舍五入啊，跟那个上面这个格式啊是两回事哦。格式跟格式，资料跟资料是分开处理哦。OK， 啊，你不要以为说哦，这个上面已经有小数点到第几位，实际上是格式部分是假的，真的是用 run 的之后才是真的四舍五入哈。那你要取到小数点第几位啦？零的话就整数啦，一的话第一位、第二位，那负的话就是十位、百位啦哈。OK， 那其他还有像 run up 跟 run down， 无条件进位、无条件舍去嘛哈。OK， 这两个，那用法观念上面其实就是看你是要针对资料是四舍五入哈，还是无条件进位或舍去哈。那接下来来看一下有关 count 哈，刚刚有 sum， 现在有 count。那比如说像这个范围里面呢，假设我需要知道几个讯息，比如说第一个，我想要知道这里面哈，到底呢有多少个数字哦 ，OK。第二个，如果我想知道这里面有多少个是有资料的，再来就是我想要知道这里面有多少个是没有资料的，好，最后也许我想知道。这里面有多少个数字哈、哦，是大于十的？哎，那比如说，其实这些我刚刚问的问题啊、哦，就是每一个就是所谓的那个 count if 的相关的哈、哦，这个在统计里面会有个 count 哈、哦、，C 开头的 C O U N T 有没有？那你会发现呢、哦，刚刚讲的答案就在这里。count 是算什么？这个计算范围包含什么？什么关键字数字？OK， 好，所以你用 count 就里面如果是数字，它就帮你，不是加总，是算几个。OK 哈、哦，那 sum count a 多一个 a 哦，非空白 ，count blank 就是空白，哈、哦、，if 就是给一个条件，跟 sum if 还蛮像的。所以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哈、哦、算这里面有几个数字的话，那我就给一个范围就好了，这个范围里面。有几个数字，他回来告诉我53个，那你间隔一个哈，比如说我希望知道说这里面有资料的，好，那有资料的话就是 count 里面的 count a， 那这个一样啊，做法其实跟 count 几乎一样，差别只是说他回来的东西，那也就是说数字跟啊、有资料里面有六个是不一样的，表示说呢，那当然啦，你就是颠倒啦，用那个有资料减掉数字的，就是。非数字资料就是有六个，那非数字资料的话，当然理论上一定是文字，理论上这个 true false 哈，对。不过在 VBA 哈 ，VBA 里面也有一个那个算数字的，但是他把 true false 好像当成是数字，好、哦，这个有点不太一样哈、哦。这个在里面我们用 count， 然后这个是 count a， 那如果里面有几个空白的，那你就用什么？count blank， 所以这里面的话，你可以往下找那个 count blank， 那把范围给他，哎，这地方的话呢，他就告诉你说有七个，那有多少个数字是大于十的？那你就是可以用什么？用那个 count 里面的哈、哦、那个 count if 啊，其实用法跟我们刚刚的那个 sum if 还蛮像的，差别只是说它最后会给加总啊，这个没有，这不用加总了、哦、啊，另外还有个什么？count if 加 s 啦，也是多条件的，哎，你会发现有 sum if， 也有 sum if s， 哎，这边也会有哈、哦、，OK， 多条件的意思了哈、哦。好 ，count if 的话呢，那我这个地方 range 告诉他，里面的条件如果是要大于十的话，那、啊、你会发现移开哈、哦，它也会帮你加外面加一个字串，有没有？就是用字串传资料给那个 count if 判断，总共有32个。哦、是大于十的资料储存格 ，OK、哦、所以你会发现哦，这几个、哦、如果把它全部串在一起、哦、后面的那个像我们有那个、延伸性的练习题就可以来解决了。比如说后面各位可以看到黑名单筛选跟那个乐透彩的中奖几率，其实这两个范例、哦、用刚刚讲的这些函数就绰绰有余了，就可以统计出来了。那要怎么做、哦、我想待会我们来再来看。那康尼福也许各位自己在练习过啊，这边是，超过五万的、哦、就是销售额超过五万的，那就康尼福嘛，其实这应该没问题。
那我们直接来看那个综合练习题好了。比如说第一个黑名单筛选，那这个也是前几期同学问的问题了哦。那他每天都要去统计到底有多少个黑名单，也许他会员资料有没有？他加进来之后，他要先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是黑名单，有的话赶快把它踢掉，不要让他加入哦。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话呢，请各位把这个黑名单筛选的范例档哦先打开来，打开了里面的话呢，那就会有那个。好，里面的话呢，那这个启用编辑啊，因为档案可能资料量太大了哦，那它的逻辑非常简单，黑名单在中间，总共哦，它其实总共 Ctrl 向上，黑名单有没有 Ctrl 向下，它有20000多了，它实际上不止这么多，它其实好像那个黑名单不止这么，因为它给我资料，它说几十万笔的黑名单，好、哦，那它要比的。这么多，他 Ctrl 向下，他每天都要比，至少他给我1000笔，他每天至少要比1000笔以上，这么多的资料，那可是如果说你等于是两个资料，那我怎么知道哪一些，就是说这1000笔里面哪一些是黑名单，把这个1000笔里面是黑名单的结果放在这里，就这样而已 ，OK。可是就这样而已，可能他要忙很久了。哦 ，OK， 那有什么比较快的方法呢？其实哦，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用什么？其实用那个用 COUNTIF 就可以做出来了。好，那 COUNTIF 怎么做呢？黑名单。那其实我的做法哦，我的习惯会这样，因为这么大的范围，第一个如果是这么大的范围哦。我不会用选的，为什么？因为如果你要选呢、啊，选的话，你会一直选，或者是用 Shift 键也在按很久，所以我的习惯会怎么样？游标放黑名单这边 ，Ctrl Shift 向下 ，Ctrl Shift 向下是把这个范围全选，选完之后做什么？把它建一个什么呢？名称，公式里面有没有？从选取范围建立。顶端列就是我的名称来源，你们这个前面有没有做过这个东西吗？应该有吧？没有，哦，还是有些同有点头，可能是因为之前有看 YouTube 啊，哦，特别注意哦，以后如果你是大范围的，那我是建议啊，你不要哦，就是不要用选的，因为选每次要选来选去太麻烦，这个时候我是强烈建议哦，你一定要用什么？用那个公式里面的。从选取范围建立啊，特别就要选的时候，请你把这个名称也选进来。Ctrl Shift 向下，整个选取这样，你的名称就是在顶端列，好、哦，所以顶端列打勾，按个确定，表示说呢，这边这个将来我们在名称管理员就会出现有黑名单的名称，它对应到的就是 A2 到 A 22223这个范围。好啊，以后的话，如果你要存取它的话，很简单，请记得按下 F3， 你的范围就出来了。我还蛮喜欢用这个方法，为什么？因为第一个，这个是有意义的名称，而不是一个好像什么数字范围，搞不清楚什么东西。第二个，按 F3 存取非常方便。哈，好，第一个哦，我们做完了一个名称哦，所以名称管理员里面可以看到黑名单。好，一个就好了。如果你有重复，把它删掉哈。第二个的话呢，查询名单，那你要怎么去比对，到底它是不是黑名单？其实你可以插入函数呢，用那个刚刚用过的，就 COUNTIF 就 OK 了。那 COUNTIF 你怎么算呢？哈，第一个，你就是 range 哈，按 F3， 黑名单就出来了，有没有？所以以后啊，如果你建了好很多名称嘛，你就用选的就好了，哈，这样就 OK 了。所以有时候我会先把我需要的范围啊，都定义成我看得懂的名称，然后再配合 F3， 这样就可以存取了。这样来存取哦，有点像把 Excel 当资料库来用。其实资料库的概念也都是这样啊，关联嘛，关联来关联去。可是问题，你关联如果那个名称你完全看不懂的话，你怎么关联？对不对？哦，你一打开哇，所以每个都有意义的话，一看就一目了然。黑名单，哈、哦、，criteria 找什么？找这个不就好了？意思是什么呀？就
就是帮我在黑名单里面哦，比对一下有没有 match 的、啊。如果有 match 的话，回答一定是多少？一嘛。如果没有的话呢，那、啊、就零嘛，对不对？哎，不就查完按确定，对不对？那其他的话，你可以把它快点两下。再来做什么呢？这边栏位名称也许给它加一下吧，结果好了，好 ，OK， 补一个名称好了。那再来就配合什么？因为我只要留下什么一的嘛，一就是黑名单，零就不是嘛。那你要不就是重新排序，有没有？可是排序还是不方便啊，排序你还是要拉来拉去，还要找嘛哦。所以我的习惯会用什么资料里面的什么筛选，这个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哦？这个也非常非常常用的。因为如果你不会筛选哦，那很多事情你可能哇就是要花很多力气。筛选你只要做什么，按下它，在上面有个箭头嘛，留下什么呢？一的就好了，对不对？按个确定，一就帮你留下来。那接下来你只要什么？游标放这里 ，Ctrl Shift 向下，意思就是把一的哈、哦、找到了 ，Ctrl C， 然后呢，结果呢哈、哦。Ctrl V， 好，查完了，可应该懂我在做什么，有没有几个方法了、啊？看，其实说真的，如果你不用这个方法、啊、真的，哦，应该还有别的吧？最笨的应该是 Ctrl F 吧，慢慢去 find， 哦，不然如果没有更好的方法，我看你可能要哦想办，可能这个问题应该要花非常大的力气。啊，全部做完之后呢，你可以再把什么？把那个筛选取消掉，啊，最后其实就恢复原来的状态啊。当然，这个结果都不要留的话，你可以把它删掉了哈、哦。那基本上呢，我们是 OK， 很快的查询结果，黑名单查出来有27个，对不对哈、哦？你就可以交差，你的报表就可以交出去了，对不对哈、哦？那可能如果你老板不知道你会这些方法的话，他以为你要做很久，对，所以会不会已经做好了，然后慢慢摸，慢慢摸哦。下班了、哦、再把它交出去就好了，对不对？或者之前有同学这样啊，他做完了，对不对？好、哦，然后呢，他就可以花更多时间练习我们上课的 VBA 的东西嘛。反正上课就开始练 VBA 的东西嘛，对不对？也不影响啊。而且他的那个这个 VBA 的专业又更加提升了嘛。对，那所以他慢慢的也是正向的嘛。哎，他在工作里面又可以学习。然后又可以成长，哎，他突然有一天他发现他那个工作已经完全没有办法完全满足他的专业，所以他其实就可以再往上跳了。OK， 而且之前有同学也是学了之后哦，部门主管直接把他调别的部门，直接把他调去写 VBA 的部门，直接就写 VBA 就好了。OK， 不过他是还蛮认真，好几个同学不是只有一个哦。好 ，OK， 但前提是要很认真啊。哦，我看他们其实发展都也蛮好的 ，OK， 没办法，因为现在很需要这样的人才嘛，会跟不会的结果真的是天差地别啊，就是有的人慢慢摸，哈、哦，还摸不出来，啊，有的一下子结果就出来了，对不对？哈、哦、，OK， 好，所以把重点哈、哦、再回顾一下，一，这个黑名单筛选，我是先怎么样，游标放黑名单有没有 ？Ctrl Shift 向下，意思是把它选起来。利用公式里面的从选举范围建立顶端列，打按确定，检查一下名称有没有，有 ，OK， 将来用 F3 就可以存取。那什么时候要按 F3 呢？基本上就是，诶，在这个地方，把这个地方哈，这个游标放这里，插入 conf 之后 ，range 有没有？只要是范围哦 ，F3 就跳出来了，还蛮好用的哦 ，OK， 黑名单就有了。当然，你如果不用这个方法哈，你可能要怎么做？切过来，对不对哈？然后呢，从头这样选，选 ，OK， 好，还很容易过，而且要选很久，还没选完，一万多笔哎，哦，所以不 OK， 哦，直接请选 A 栏就好了。哎，对哈，这也是个方法 ，AA 也是啊，这样也 OK 哈，好，对对对，这个好方法。不过有的时候不够精确啦，有的时候怕是，因为我的可能我的直觉就是可能
想到的是要那个范围，如果选到底下应该也不会有错啦，只是说会不会他会整个全部跑，花的时间不知道会不会比较多啦。 OK， 因为他的那个比对方式是怎样，他不管是空白他还是会继续比。好 OK， 好，那 criteria 就选这个。哎，不过这效率会比较差一点点。嗯，看起来好像也还好，因为这边电脑太快了、哦、OK， 好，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资料，那最后记得、哦、利用什么游标放上面，再利用筛选找出什么，找出一的就可以了。 OK， 按个确定啊，这些查出来就是我们要 Ctrl Shift 向下、哦、这一串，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OK。那当然未来齁，甚至可以把它变成一键完成啦、啊、就是按个按钮自动就帮你查完啦、啊、不过这些恐怕就是要再配合那个录制剧集齁、哦、因为其实录制剧集里面你做的动作其实通通都可以再跟 VBA 做连结齁、哦、那以后的话你就一键就可以完成你要的黑名单筛选，也许可能你从资料库或者云端网路啊捞到了某些资料或者人家给你的资料，那你 update 之后其实动作都一样嘛，你就按个按钮哎，自动就跑到那个就是查询结果那边了，或甚至你可以自动产生一些报表的格式啦，或者输出自动把它输出成一个 PDF 或者直接列印出去等等的，其实后续当然都可以延伸。所以一个事情如果每天都要做，那你干脆就把它做成一个自动化哎，以后几乎没做什么事、啊、结果就完成了、哦、OK、啊、对你来说其实非常方便、啊、如果你每天都要查这些资料的话、哦、那我们这个地方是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你会发现哇，原来康伊夫这么好用。 OK、哦、那康伊夫可以配合什么名称定义、哦、然后最后有个筛选、哦、OK 试试看、哦